原来他们不吃草，他们吃那个虫虫，有没有？你看爸爸喂在这个洞洞里面。这个。好，这个就你看，他们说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哇，他们眼睛看有没有？哇！你看啊。还是把整只汤匙放下去？应该不行，应该是最因为它有规定嘿。他们在等等。都没有了啦。红船人变多了。来一只一只来看谁肚子饿了。你也来了。我不要我。你看小哥哥也有。奶奶陪你，奶奶陪你来。晚上是硬硬的而已。哦，是硬硬的，跟石头一样硬硬的，好像大老鼠，对不对？乌龟。对。那你要喂乌龟吃草吗？懂吗？你懂为什么我不拿草吗？哎，抢他的，他动作太慢了。露露，那有口臭哦。啊，喵喵喵！他说应该是谢谢西西。像石头一样硬硬的。去前面喂它。啊，那乌龟也吃了。刚才我问他那个鹿就。no，这里。咬我了。这里。哦，你看看你，他一直刚刚里面动物。你最喜欢这个森林里面的什么动物嘞？有什么动物？哦，绵羊妹。那你还有看到什么？没人会咬。太烫。哦，对。等一下要去逛哪个老街，你知道吗？发这给叔叔。这个。好，带这个。吃。带这个。我们要去坐爷爷的车了。西西，那你自己带着好不好？拿好哦。逛，买逛，深坑老街，好吗？哎呦。他就这样自己走掉了。